go， 它起计时。上来了一小段了，其实只爬了15分钟吧。又爬上了一点点，大概又是过了15分钟。这里今天风超大的，现在风很大很大很大。我们第二个山头的上面，我要录到，被吹走毛毛了，绕一圈，老梗后面那个很漂亮，好大！我是冒着生命危险，看都站不稳，都快躺下来了。好，至少不在这里面，不管了，好了吗？我们到了。来，我们在石头这边，这是那一颗，那一颗，对。我们到了奇迹石。哇，你在比那个吗？哦。是啊。奇迹石的，但是我不敢爬上去，今天风太大了。现在是回程。可以坐。哇！你不要动！我像小偷一样。你走的。好了，站人先站。我该躺上了，我刚刚就知道。
瞬间没风，被感动。而且很高兴的是，我的帽子陈俊廷看到找回来了，太神奇了！哦，靠！看虎就知道风大。要爬过正前方那个山头，这第二座，前面那个是第二座，生无可恋。是回程的停车场，表示我们出口快到了。好，准备回程。